一般来说我们在家里常常量的就是腋温跟耳温或者是颞温的部分。腋温定义发烧的温度大概是37.5度，耳温的部分大概是38度以上就算发烧。为什么要发烧？因为呢，我们的免疫系统它就是需要借由增加温度的方式，让我们的免疫力可以火力全开的来跟细菌病毒打仗。所以一般来讲，我们会建议家长给小孩自己的免疫系统2-3天左右的时间。我们在这48小时里面看到发烧的频率跟发烧的温度慢慢的降下来，小朋友的精神活力也慢慢恢复的话，这个大部分都是病毒引起的。发烧本身它就是一个感染状况，我们不会因为发烧的温度太高或发烧太密集，这个病人他会有烧坏脑子的情形。只有一个情形，就是细菌或病毒引起的脑膜炎才会造成脑部的伤害。退烧药的目的是要让孩子能够适当的休息，所以在拿到退烧药的时候，请询问你的药师或是医生怎么样使用会比较好。一般来说，我会建议如果孩子他的体温是39度，我给了退烧药，1个小时之后再量体温，体温如果降了，就可以比较放心的观察就好。1个小时以后体温如果继续还是往上爬，这个时候第二种退烧药就可以使用。我们会建议如果到第3天还是高烧到39度以上，再加上小朋友非常的嗜睡，活力精神很不好，或者是说比较年幼的小朋友他有热痉挛，就是抽筋起来的情形，再加上他可能有一些意识改变的状况，这些状况就是我们认为需要再回来医院让医生评估做观察的一个最主要的点。因为3个月大以下的孩子，他本身抵抗力算是相对比较弱的一群，所以只要新生儿，尤其是3个月以内，只要肛温超过38度，腋温超过37.5度，就请你把孩子带回医疗院所。